高雄的轻铁拍算伫咧明年元旦要来试营运通车，即马也当咧做上尾测试。今日交通部含立委呢头一摆试坐轻铁来视察工程，目前市政府已经向中央申请复勘，若准通过就当摕到这营运许可证，并明年1月开放通车。 高雄轻铁豆豆驶入大顺路后树路段，200多丛的大树甲轻铁列车甲画面实在真水。交通部官员甲立委13落南来视察高雄轻铁，因为爱河之心即站出发，到科公馆站来落车，主要是试坐轻铁，看驶入后树路段敢有顺，佮有运行的状况等。这路段顶礼拜初勘已经通过，剩交通部的理勘，看敢有啥物所在佮需要改进。初勘了，就是咱即摆已经报咱交通部来办旅勘，旅勘的部分就是经过所有的专家学者来帮咱做一个检视，那感觉 OK， 但无什么需要改善的部分，就会当核发咱的这营运许可予咱。因应大顺路甲自由路口当咧进行轻铁工程，交通局嘛伫即路段有规划，除了开放部分路段会当倒弯，佮有一寡标志标示部分，望即个月底会当完工，若顺利摕到营运许可证，明年1月就会当通车。刚才呢，有些路口的部分呢，我们也会配合这个开放部分的左转啊，那解决一些 local 交通的车流啊，那这些相关的设施号志、标志、标线的部分呢，我们大概在今年的12月23号都把它努力完成。这运桥按说明年1月轻铁通车，到时开放车票免费，只要民众伫2月25进前来高雄坐轻铁，专线都有当坐免钱。记者钟友辉、邱兆勇高雄报道。